现在是早上的8点19分。现在外面的雨很大，雨昨晚是下了一夜，你看底下的泉水。这组早饭也烧好了，吃早饭去。杨煮饭早就烧好了，在等着我呢，过去。哎呀，杨总，都做好了，这么精致啊！啊，这么有仪式感。一般。哎，这个面是我这个上庄定制的，在石台县现成。哦，难怪我说这个面不一样，我还以为是你自己做的。石台县都是刀削面，青椒干子是吧？没有，对。这是什么呢？这是黄豆嘛。黄豆豉是吧？你吃嘛？哦，我看看，我做的。你自己做的啊？啊，这味道特别好。哦，这个青椒干子，这个吃面条，吃完面条吃得饱饱的。我待会儿我到这边帮我转转。好的。这里你看是哪那个小房子是？那个是我们的2号楼的对面啊，它是有一条那个小路啊，它的里面呢有5个瀑布。好，待会儿我去看一看。好，那就这样子，我要吃好了。好，先回房间。好。哎，这雨一下停不掉啊！想等雨小一点出去逛一逛，看这个雨啊下的现在一直没有停，我就出去逛一逛啊，带你们看一看。昨天就是从这个盘山公路啊盘上来的，然后这边是一个大门，甘觉西寨。走进山村啊，这个山村也不大，也就30几户人家，民宿呢也就6家。后面这个山啊，都属于鲜鱼山脉。民宿底下有一个较大的停车场，我的车就停在这边。房屋啊也感觉到比较古老，到这边来看一看。下了1天1夜的雨，你看山上的水。这边房屋石头建的小瓦，这是村庄啊，进来走一走。民宿住在这里啊，如果你是长期啊，就是1个月、2个月，它可能是70块钱一天，它是按照时间、按照天数啊，所以这里民宿啊价格非常亲民。我已经走到了鲜鱼山的山脚下，底下就是村庄，上面已经是没有人家了。你看这边是一片竹林，大山，云雾缭绕，啊，植被茂密。这边负氧离子很高啊，这里。在我们国家3大伏羲地啊，一个是湖北的恩施，还有一个就是安徽的这个石台。我呢去了2个，恩施我也去过啊。那这次又来到了石台，这个山村可以说是原生态的山村啊，在石台县鲜鱼山，这个村叫甘觉村，它的土壤含硒量和空气中的负氧离子，这里都是应该在石台山很高的一个地方啊。再往南有很多这样美丽的山村啊，比如说这个鲜鱼山附近还有大山村，有很多啊。以后有机会啊，我们慢慢的每个村啊住上几天。这边也是一个山村，这个雨大啊，这个如果明天不走啊，在这个山村再走一走，看一看。逛了一圈回来了，羊肉骨头烧菜，你看烧多少菜？给你们介绍一下啊。红烧肉烧干子，是盐焗鸡、花生米。说心里话啊，100块钱包括1天3顿饭，他烧这么多菜我都过意不去。我说中午啊我们随便吃一点，然后晚上呢我和杨庄主啊晚上喝点酒。他说这个盐焗鸡中午要把它吃掉，我说不吃，中午我们就吃点蔬菜，吃点饭，这个菜好菜留着晚上喝酒，好吧？啊，中午就这样，搞点蔬菜，吃点饭就行了，是吧？不喝酒，吃饭随便，就是搞点小菜就行了。刚刚走了一圈，深山又走失了，电视也开来了啊，在这里啊就是疗养休息的，在洗浴间用鲜鱼山的山泉水冲个澡，待会吃午饭。要吃饭了，外面雨还是不停的在下。哎，来看看中午什么菜，鸡蛋炒韭菜，这什么？哎呦，这个鸡我说晚上吃，他中午就把它搞掉了。生菜，2瓣生菜，这里还有一个西红柿鸡蛋汤，这么多菜，你看又下雨，你搞得我又想喝酒了。但是中午不喝啊，晚上。你看这个菜，这个盐焗鸡真的是下酒，我都不舍得吃，你非要把它端出来。我说晚上吃，这个是什么？芝麻是吧？辣椒，韭菜是吧？然后
然后用这个生抽、老抽是吧，给它拌了一下。这个都含呼吸哈，这地里长的它都有呼吸嘛，含呼吸哈，呼吸的米，呼吸的菜，是吧？是。我在你这待了2天，好像我过白了。就洗你们那个水洗的，啊，呼吸水啊，呼吸3000水。这个吃一个好，它味道怎么样？这挺一般。哦，挺好吃。这下雨天在你这里就是疗养，吃了睡，睡了吃，还蛮好。好，真的好。哎呀，这个驴子晚上喝酒多好，吃一块啊。跟你讲讲，哎，这个下次你烧我要看看怎么烧，下次我也学会烧这个。很简单。会做菜也要会吃菜，我们杨庄主会做菜，我是会吃菜，你知道吧？你看这个菜啊，把这个蒜蓉给它包起来，像这样包起来，这样吃才有味。蒜蓉的香味，红椒的辣味，啊，都在里面。也吃饱了，雨稍微小一点了。我杨庄主陪我到底下瀑布是吧？到前面看一看啊。就住这个房间嘛，这个窗户能看到这底下，能看到这后面的风景。你看这个水有多大？山上的泉水啊，这都山上泉水，从这过去啊，从这个过去啊。快！瀑布这就是不好走啊，你看。山石头很滑，我们杨庄主今年65岁了，过得很好啊。你看，这路不好走。他为了带我看瀑布啊。我看到了，这边吧。这边吧。看到了。这个不好走啊，别摔倒了，不过去了吧？杨庄主，这个路太滑了，慢点。这路太滑了。这个瀑布有点震撼啊！来，快给你们看一看。甘觉大峡谷，它这是甘觉大峡谷。我从上面往下拍啊。这个雨终于下小了一点了。哎，带你们看一看啊！我住的这里是农家小院，四周都是鲜鱼山脉。我就在这里吃饭，外面下着雨啊，这样的感觉怎么样？基本上5个菜啊，整体一看。这个是豆腐啊，你看像书一样，然后这个青菜、蘑菇，能看出来我们杨庄主啊，这个热爱生活，有仪式感啊。还有这个，你看凉皮拌豆腐，这边是笋干、红烧肉，啊，就这些菜，这么好的环境，又是下雨天，啊，这个酒是不是必须要搞起来？这么好的菜啊，我们要尊重它。这喝酒本身意义它不是喝酒的，啊，喝的是一种心情，一种情怀，就像你烧菜一样，是吧？哎，你这个菜我都不舍得吃，像书一样的把它翻开。这个豆腐就是一本书。对呀、哎呀，我感觉我要吃个这个吧，盐焗鸡。这个蛮好吃的。关键是这个，
这个竹笋是你们这边特产，对吧？对，它上面很多竹顶啊。对，都是小的，那个透出来这么一点点，把它挖出来。味道怎么样？非常好吃，还有这个红烧肉我还没尝呢，尝一口啊。满口包油。来，感谢你啊，这么做菜这么用心哦，这么用心的去做菜，你看，为了这个。跟你一样嘛，你用心拍嘛，我用心做。我呢，我是一个户外生活，这个博主，好吃的好玩的好用的，比如说你这个民宿，好的民宿，我都要分享给大家。我也欢迎他们多来品尝我的菜。来，这个豆腐切成锯齿形的，这个不是一般刀工哎，真的是哎。这个我刚才说的是凉皮，不是啊，这个山上的野菜，那个野果子搞的这个，对，我来尝一下。你烧的每样菜，因为你用心了，只要用心了，就是山上野果子，你都能把做的这么好吃啊！你这么用心的做的这个5道菜，我们也要用心的把这个菜把它吃完，好不好？好，来，再泼一下。看这个菜，你看啊，说明你烧的好啊。不。哦，这个不一定符合你们的胃口。符合。那个下雨没地方挂，我回去泡脚去了。好，你收下了。好了，那我走了啊。泡脚了啊。这民宿啊，100块钱，1天3顿饭，吃住，还能免费泡脚，这多好啊！这么好的地方，我这个分享给大家。有个别网友啊说我是又在做广告，我是做中视频的，不是做抖音，没有任何人给我1分钱，这个杨庄主也不会免费给我吃喝住啊，这一点是肯定的。我一直说我是做户外视频的，这个视频对我来说是不垂直的，所以我视频一开头说我不准备拍，是因为这个地方这个环境价格都很好，所以我想分享给大家。我呢一直也在说我虽然做户外这个露营装备好吃的好用的包括好的露营地，包括这一次这么好的民宿，我还是真的我发自内心的就是好的东西我分享给大家，不存在什么广告不广告，我也没想过，就是我到任何一个地方没有谁给我1分钱广告费也没有什么免费我到这里来也不是免费的好了，战友们，我们就明天见。